后来过来有关金华城的弊案，台北市议员洪建义指控到当时的市政顾问蔡碧如是稳重办的人物。洪建义日前先来公布到朱阿虎写予蔡碧如的手写批，今仔日阁来公布到蔡碧如写予林周明的便签，而且向蔡碧如提出到3大问题，爱蔡碧如好好啊想看是毋是有这代志。到目前为止，蔡碧如无回应。蔡碧如蔡姐，我今天在这里，还是要先问你3个问题。那问蔡碧如敢有含朱阿虎心情经见面？台北市议员洪建义更加公开用手写的字条啊，爱蔡碧如卖调解背离关系。秃林周明回国后，金华城澄清人希望安排和你跟林副市长碰面拜会，你在场。提朱阿虎电竞批来比看卖。电管留一句8月初3了后约时间，电管共同讲到8甲1字后，洪建义认为非常小讲，就连用的纸拢是市长式的字条啊，华为爱蔡碧如出来讲好清楚。我个人认为他心虚啊，他不知道我手上真的有这些东西。学柯文哲选择性失忆啦。发生的事件是2020年3月以后的事情。那我不晓得，因为我2019年我就离开台北市政府。在三者前讲，甲佮含金华城无关系。华讲要提过蔡碧如，到今也未提过。打电话予伊本人，结果进前伊嘛无回应。到底伫案件内底敢有扮演关键角色？敢若当事人会当清楚说明。Hello， 我是林仙怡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